的朋友呢，左上角给主播点点关注、点点赞啊，感谢大家。有想了解木材知识的朋友啊，也可以打在公屏上，主播看到后会给大家一一回复的啊。咱们在直播间的朋友呢，身边有朋友有用到这个的，可以把这个我这个直播推给他。如果回馈这位朋友呢，你可以左上角关注一下主播下方后沟通哈。对的对的啊，咱这个是寿材加工的是寿材啊，纯松棺材板。这个木头是日本柳杉。感谢快乐就是送到小心心啊，感谢支持啊。